如是等类，身受心法，处差别门，当知多种，皆于此中切显少分，诸门差别。前边说到内外三类的所缘境，一共是有六段，每一段都是具体的事实啊，应该是不是太难懂。这如是等类深受心法，诸差别门，在前面云何为身那一段一共合成了14对，一共有14对，这是所以当知多种，这个多种也就可以说是14对啊。是今于此中欠嫌少分。现在这里边呢，只是说出来7对，一共有14对，也说出来7对啊。所以是少分的诸门差别。我们就是没有把14对全部的说出来。是又为对治四颠倒故，世尊建立四种建筑。这个四念住这一大段文呢，一共是分2大段啊。第一段呢，说这个四念住的体相。第二段呢，明建立四念住的大意。变体相里边呢，就是分2大科，第一科嘛就是那个别变啊，第二科就是昨天讲的这3个问题，分3类，内身、外身、内外身，加上寻住三观。这样子，现在这以下的文呢，说明佛说四念住的目的、目标是什么？为什么要说四念住？是这个意思。这里下呢是第一课先说4种。说出这第一课说这个事，有4个原因呢。佛说四念住，现在说是第一个啊，第一个理由，又为对治四颠倒故。这个"又"字就是对前边变体相说的啊，前边说明了四念住的体相啊，但是又。有一个事情，就是佛为什么说四念住呢？为对治四颠倒故，就是来对治，就是消除去我们凡夫的四种错误。所以世尊建立四种念住，啊，说出来这个案例这个法门。未为对治，于不净中净颠倒，立身念住。四念住，每一个念住有每一个念住的理由啊。第一个身念住啊，是为消除我们凡夫啊这个不净中寂静的颠倒。这个净啊，不清净啊，这个臭秽中不美妙的境界里面呢。我们心里面总想是很美妙的，这是一种颠倒，立身念住，就是这样的理由啊，安立这个身念住的法门。
这是一个。一佛世尊于熏身念住中，宣说不净相应，四淡薄露，要能于此多分思维，便于不净断净颠倒。前面是标出来啊，这个理由，这以下是解释。一佛世尊，因为佛于熏身念住中，就是在我们修学习这个法门的时候啊，循环不已的啊，学习这个身念住里边，宣说不净相应，就是在这文句里边呢，这个法门的文句里边呢，佛说这个不净相应，与不净相合的啊，有四大薄露。四大薄露昨天是影印出来啊，我念一遍就好了哈。所有意外朽秽不净差别，这个外是对内说的，内身外就是对这个实事啊，这个实事已经朽秽了，不净的不同，皆以四种啊淡薄露而正建立的。为要说言由淡薄露见彼彼思，此经一日或经二日或经七日，乌巧恶狗直鸠胡狼野干禽兽之所施淡，便取其相，一彼彼身，即自己的身体哈，以如是性，以如是类，不能超过如是法性。此即显示始从清于乃至失淡，这是第一个淡薄露。要夫说言由淡薄露见彼彼是离皮又雪，是筋脉残果，此即显示所有辩词，这是第二个淡薄露。这个辩词的含义就是啊，离皮又血，筋脉残果，这叫做辩词，这样意思啊。要夫说言由淡薄露见彼彼骨，或骨或所，此即显示或骨或所，或夫骨所，这是啊第三个淡薄露，是要夫说言由淡薄露见彼彼骨，手骨一处，足骨一处，胯骨一处，膝骨一处，背骨一处，肘骨一处，脊骨一处，脖骨一处，肋骨一处，寒轮尺蔓，寒就是下巴骨，尺蔓也就是尺，但是它像慢似的，是顶肚楼等各个分散，或经一年，或二，或三，乃至七年，其舌显白，犹如罗背，或如割舌，或见鼻骨合杂尘土，此即显示所有善坏。这是第四个淡薄露。一佛世尊于熏身念住中宣说不净相应啊，四淡薄露，也有解释四淡薄露是四方啊，东西南北四方的淡薄露。淡薄露的含义啊，这个实施啊的地方，实施所在的地方啊，很少有人去。所以叫做淡泊，就是那条路上很静很寂寞很静寂静的路，就是到那个区域的那个道路，那么就是叫做淡泊路。或者说这个淡泊是指涅槃说的，涅槃是离一切相的啊，是寂静的境界。
你修不净观呢，能得涅槃，所以叫做路。有这么两种解释哈。这个佛宣说不净相应的四善不路，要能于此多分思维，要我们呢、啊，除佛法的这个修行人呢、啊，对这个法门能够啊发心学习，多分的思维，不是少分啊，常常的用功这样去思维啊，去观察，便于不净断净见道，那就能够啊，对这个不净的这个所缘境印识的深刻了啊，就能够洗灭了那个清净的想法的错误，就能断除净的颠倒。这个修这不净的颠倒，修这不净观呢，就是同样的所缘境啊，一次又一次的思维观察，你不能怕重复。因为一次又一次的熏习啊，就在你的内心里面呢、啊，栽培了有力量、很深刻的、啊、印象，有力量。这个时候就才能破除这个净颠倒。如果说你不愿意修复，那么那这个净颠倒现前的时候啊，你这个不净观的力量啊，不能够降服它。你这不净观不能现前，所以呀、啊，要多分思维呀、啊，便于不净断净颠倒。是唯欲对治于诸苦中，即若颠倒，离受念住。前面说这个身念住啊，是修不净观。现在是说这个受念住。受念住是什么理由安立的呢？是佛陀的慈悲呀、啊，为对治我们凡夫于诸苦中极乐的颠倒。本来是苦恼啊，但是我们就认为是快乐，这是一种啊错误啊。因此啊，而建立这个受念住。这几句话是标出来。底下是解释啊，依于诸受住寻受观，如是了知诸所有受，皆悉是苦。依于诸受，要是我们用功的人、修行人呢，在各式各样的呀、啊、感觉中，啊，我们凡夫啊，这个心不能没有分别。要没有分别的时候就没有受了，有分别它就有受，所以受是很多的，时时都有受。这个受是我们的所缘境，我们的内心呢、啊，在奢摩陀里边呢、啊，去观察这个受啊，寻受观啊，这个寻也是随顺的意思啊，也可以循环的意思，也可以说就是一次又一次的呀、啊，观察这个受，时时的这样观察哈，我们对受的认识就会呀、啊、正确了哈，如实了知诸所有受，皆须是故。观察的结果呢，我们就能够真实的认识诸所有受完全都是苦。并不是乐，这件事啊，就是前面也说过哈，有乐受、苦受、不苦不乐受。这个苦恼的感觉，那是很明显的是苦，啊，这个是没有疑、没有争论的，乐受也是苦。啊，我们如意的事情啊，荣誉的事情，满意的事情，快乐的事情，也是苦，我们也能承认。
就是因为呀，这个络受是它不能永久存在呀、或者自己犯错误，或者是对方有什么事情了，没有了，这种络受的永远的事情不存在了，不存在的时候心里面痛苦。这个你我们也能承认这是苦啊，络受是坏苦，破坏了的时候是苦恼。我们根本没有这个落受的时候呢，我们就没有这个落受破坏了的苦恼，就是没有。要有落受，落受坏的时候就苦恼。除非你对落受啊没有爱着心，那是有修行的人啊。我们没有修行的人呢、心是执着的，心一执着啊，落受坏了就苦恼。这个。乐受坏了，心里面痛苦，这样的苦我们也能承认。我们不容易承认的呀，是什么呢？就是不苦不乐受也是苦，这个不容易承认的，不容易承认这是苦。我们通常说八苦，八苦，就是最后这个五取蕴苦。这五取蕴苦呢，也叫做行苦，也就是不苦不乐受的这个的苦恼。这个行苦啊，这个境界也不苦也不乐。为什么也是苦呢？这个地方有一点啊，有点争论哈、啊。这个苦啊，包含的境界是很广大的。包含的范围啊，就是到非非想定都在内，四禅八定都在内，都在行苦之中。这个外道啊，其他的宗教徒啊，如果也修禅定的话，他们成就了四禅八定，也就认为是得涅槃了，这是究竟的安乐的境界了啊。但是用佛法的态度来看呢，那是行苦，没得涅槃。那么这是佛法是根据什么理由来说这样的批判他们呢？就这个行苦这两字就有意思哈，这个行啊，在这里的意思啊，这个行并表示啊，这一切有为法时时的在变动，它并不是、啊、宁静而住的不变化的安住在那里，它是时时的在变动的，叫做行，像那个流水似的，一直在动，这个行是这样的意思，或者说是在时间上啊，刹那刹那的向前进，那么也叫做行。这样的行苦的境界啊，它向前进的时候啊，他不能永久的保持不苦不乐的感觉，不能的，他一定要有变化，时间长短就是或长或短的不同，一定会变化了啊，会遇见坏苦了，或者是遇见苦苦了，一定是要遇见的，所以叫做行苦，向前行的时候就遇见苦了。所以它是苦，所以这个五取蕴也是苦。这个原因在哪里？这是指表面上的现象说。佛教说一切法都是无，一切有为法都是不长久的嘛，终究是要变的呀，变就会遇见苦。这个原因在哪里呢？就是那个发动那两种苦的原因。就储藏在那个不苦不乐的心境里边，储藏在那里边，储藏在那里边呢？比如说我们啊，造了什么罪，但是没有受果报，果报还没受啊，还没出现，但是那个罪的力量呢，就在你心里边，就在你心里边。所以说我们没有造罪，我们做了一些啊功德。
做了这个有为有漏的功德啊，做了功德也没有受果报，不会立刻就受果报的，那么也在储藏在你心里面。那么这个没有受果报，但终究有一天这果报的力量要出现，出现了如意的境界就是坏苦，不如意的境界就是苦苦。所以呀，这两种苦啊的那个因缘啊，那个发生的力量，在你心里面储藏着，叫做初种啊。这两种苦的初种啊，在你心里面储藏，在那个不苦不乐的心境里面储藏着。所以这个不苦不乐的行这种境界啊，是苦恼，所以是苦。所以是苦的，这个要是自己修奢摩陀，然后又毗婆舍那，心静下来，常常这样观察，也就会觉悟到这件事。啊，像一个人呢，他荣华富贵成功了，啊，忽然间荣华富贵没有了，本来这个人心平气和很好，忽然间有人说一句话，一刺激他，心受不了，他就很苦，就是这个表现以外的现象就是这样。原来是不苦不乐的，忽然间遇见一句话，苦恼了，那不就是心？所以，而要是你有修行的话呢，那一句话你不介意，不介意就没有辛苦了，你就不苦。没有修行的人就是这样子，赞叹一句就欢喜呀、啊，你回炉你一句你就受不了。所以我们要认真的学习佛法的时候啊，我们不要完全向外看，要完全反观自己的心，自己心就是因为有执着啊。所以别人说一个不如意的话，你就执着了啊，你就难过。你要不执着，说什么话不要紧。你不介意，这个我们呢，有的时候只是向外边呢怨天尤人呢，向外边呢找出了一个原因来，也应该向里边找一个原因，就是我们心里面知道，说是于意欲诸受诸寻受观呢，如实了知诸所有受，皆是苦，皆悉是苦。啊，乐受是苦，苦受是苦，不苦不乐受也是会苦的，也是苦恼。这样嘛，就是诸所有受都是苦了，就是在无常变化中啊，一切都是苦。便欲诸苦断落颠倒，我们常常这样观察，这个时候这个智慧就增长了啊，便于啊一切的苦里边呢。印思深刻了啊，就能断出去呀、啊，落地颠倒，不认为都是落，就把这个错误啊，可以改变过来。这个追求落地啊，很辛苦，也是苦，也是苦啊。没有成功了，没有成功的时候更也是不得了，失败了啊，很苦恼。是这样说，这三种受都是苦。可是啊，我刚才说了啊，这个乐受是苦，苦受是苦，不苦不乐受，我们不感觉苦啊。到什么时候才能感觉苦呢？修四念处的时候啊，修四念处的时候呢，由奢摩陀、毗婆舍那的学习啊，能意识到这个行苦是苦。但是你还不容易感觉到是苦，你还不容易。要到什么时候要入圣位？要得圣道的时候，得了圣道的时候才知道啊，辛苦是苦，辛苦也是苦。我以前也说过，你常常静坐，你也会有多少感觉？你常常静坐，常常静坐，也感觉到辛苦也是苦。真实的能认识到，那要圣人才能知道是苦。
所以如实了知诸所有受，皆喜是苦，便依诸苦断落颠倒，便落断这个断出这种颠倒的因思。我们呢、没有学习佛法的时候啊，我们没有这样的智慧，当然就去追求啊自己欢喜的事情，追求欢喜的事情哈。来学习佛法之后啊，才知道那件事是苦恼，不是乐。那我们应该追求什么呢？这样说，诸所有受皆喜是苦，要不受就没有苦了啊。要追求这个无受啊，昨天说过，于一切法不受得阿罗汉啊，于一切法不受啊得大涅槃了啊。这个不受的境界是涅槃的境界，但一说出来话就是相对的，要没有受也就没有不受。所以呀、我们应该呀、以欢喜，以菩提愿啊，愿得涅槃，愿得无上菩提业为我们的目标，我们要向这方面去，才能解决这个问题的。说唯欲对之于无常中，即常颠倒，立心念住。这是第三个念住啊。第三个念珠的目的也是什么呢？唯欲对之于无常中，即常颠倒。这一切有为法都是无常的，都是因缘所生法。因缘所生法，它就不可能是常住，因缘会变化嘛，它所生法也就会变化。那么就没有常。但是我们知道是常呢，就是颠倒了。因此嘛，立心念住。立心念住啊，本来其他的一切有为法呢，那么应该容易觉悟到是无常的，就是对心的无常不容易明白。心的无常是不容易明白的。我也曾经说过哈，尤其是你常常静坐，我们不静坐的人呢，我们呢、从经论上的解释啊，从佛陀说的法语中啊，啊，这个人忽然间呢、愤怒了，忽然间又欢喜了，忽然间流泪了，忽然间又笑了，这个内心的变化很多很多啊、心是无常的。但是你要真实的去静坐的时候啊，你有不同的感觉，尤其是成就了禅定的人，他会有不同的感觉。成就了禅定的人有什么感觉？因为成就了禅定啊，你常常修行，常常修行啊，初开始用功的时候啊，有妄想多，还没有什么事情啊，不是昏沉就是散乱。等到昏沉散乱轻微了的时候啊，有的时候你一坐啊，五个钟头、七个钟头、十个钟头，没有妄念的时候，心里面宁静而住的时候，一念不生的时候，哦，你心里就会想啊，这就是常住真心性净明体嘛。你很容易就会想到，我这一念没有一切杂念，心里面常恒住不变异嘛，这不是常吗？他就会容易想到这里呀、所以容易记心之常，很容易的。记常的时候有什么问题？修无恶观困难，不容易修无恶观，因为恶是常嘛，所以也就知心是恶，就有困难。不能修无恶观呢，你这个贪嗔痴没有办法彻底的断出去。要有我，他就要保护我，保护我，这个贪心就来了，贪嗔痴都来了。这个慈悲心不容易发起。有恶见的人呢、当然有恶见的人也有啊，特别笨的人，也有特别高明的人。特别高明的人，他虽然有恶见，但是不容易看出来。
所以有恶见呢，但不管是高明不高明，有恶见的时候烦恼不没有办法断，没有办法断的，那么你没有办法得解脱。所以佛断出这个恶见呢，要用两个念处，用两个念处哈，就是一个心念住，一个法念住，来断这个恶。说欲唯欲对之于无常中，即常颠倒，立心念住，观察你其余的一切法是刹那刹那生的变化，你的内心也是这样子的，也是刹那刹那变化的。亦能了知有贪心等种种差别，经历比比日夜刹那瞬息须臾，非依众多种种品类，心生灭性，便于无常断常颠倒。前面呢，唯欲对之于无常中，即常颠倒的心念住，这是这是把这个大意标出来。这以下解释，亦能了知有贪心等啊，你要是住这个寻心观的时候，先修奢摩陀，然后再毗婆舍那的观察，你就能知道这个人有的时候有贪心，有的时候没有贪心，有的时候有嗔心，有的时候没有嗔心，有的时候有慈悲心，有的时候没有慈悲心，有的时候心里散乱了，有的时候心里寂静了，寂静不寂静，定心不定心，善懈的心不善懈的心，一共有20种心哈，才能说由这个表现于外的相貌上看，心的变化有种种差别，经历比比日夜刹那瞬息须臾，这是在时间上，在时间上看呢，经历比比的日夜一年一年，一个月一个月的那多少日多少夜多少刹那，时间最短的单位是刹那，或者瞬息，眼睛一瞬，或者一呼一吸，一呼一吸，须臾之间，这个须臾也就是很短的一个时间，但是要比刹那还要长。要按照俱舍论上的，这是欲歇时的论玄奘大师也翻译俱舍论，俱舍论上的那个时间刹那的计算呢，须臾还是能算出来有多少分钟的。这就是说，各式各样的时间内是非依众多种种品类就是不是一，而是众多的各式各样的类别，修定的人，不修定的人贪心多的人，嗔心多的人各式各样的品类总而言之，他的内心呢，时时的有生有灭的这种情况这样子去观察呢，你就能够便于无常断常颠倒，就因为心是无常的，心是因缘有的，心是因缘有它就是无常的，非因缘有的才能是常。那这样说呢，它是因缘有的就不是常，就把常颠倒就断掉了。要是从这个唯识的经论上看呢，这个心也有种子，种子就是因缘它一定也要有个所缘境，还要有所缘缘，所缘境就是所缘，还要有根，有根嘛就是增上缘，还有作意心所，这个心才能够出现。那就可以从这些说明上就应该知道心是刹那刹那生灭的，是刹那生灭的就是无常的了。是唯欲对之于无恶中，即恶颠倒，立法念住。前边呢说这个心念住是无常，这是
断除去额的体性，额的体也是也是常住的，现在说无常就没有那个实额的体性了。唯一对治于无额中即额颠倒，是断除额的作用。好，从作用方面呢，不要执着于我。说唯一对治于无额中即额的错误，立这个法念住，这是标出了这一下解释。好，这个阿含经里边呢，常常说到无额，常常的说到无额。我们要是注意的去读阿含经呢，也会感觉到无额。我们自动的说就是说是无额，能了解无额是很难的，一定要经过佛菩萨的开示才可以。这个大乘的经论里边呢，般若经、宝积经啊，像法华经啊，我因为都是相同，都是主张是无额，是无额的。这个大智的论呢，像玉切师的论、显扬圣经论、圣教论这些论，也都是说无额，这一派的说无额。其他的啊，有些经啊，虽然没有别没有正面的说有额，但是里面那个话和有额论有点相似，有点相似的。是有比先来由有我见等诸烦恼故，无无我见等诸善法故，于诸运中生起我见，亦于诸法诸寻法观如实了之所记诸运自相共相，便于无我断我颠倒。这是在解释哈，解释我们说一切法是无我啊，一切法是无我。金刚经上也很明显的呀，说一切法无我。唯欲对治于无我中即我颠倒，立法念住。我们学习佛法啊，你不认真去学，这个也读一读，啊，读它一遍两遍就放弃了，然后再读别的也读它一遍也放弃了。说是你看过那部什么经，我看过什么什么经，看过很多都看过，但是印象很浅。印象很浅呢，就是那里的这个说的理论呢，你不是十分了了，不是十分明了，所以也不感觉到有什么冲突。不感觉这里面有什么矛盾，不大知道，不知道，不知道这件事。要是你读一部经，重要的经论，读一遍再读一遍，读一遍再读一遍。说是那个道宣律师啊，听他的师长讲这个四分律，讲20遍，听了20遍。道宣律师听了一遍以后，就向那师傅告假，我要出去参下去。那师傅说呀，你要这样学习佛法，你不会有成就的。于是他不走，继续听着师傅是哪位律师，就是给他讲什么讲20遍。所以他成他律师，他这个律师学成功了。我们学习其他的经论也是一样，你要深入的学习啊，这个地方是说什么什么，在学第二部经论的时候啊，和前一部经论呢，你就不你自然的会回想哪个地方有什么像融通的地方，哪个地方有一点冲突，自然的会感觉到。那个时候啊，你就心里面会发出一个力量，究竟是怎么回事？这样子你才能够在佛法里面，你才能成就。你才能有成就的。如果说是、啊、就像刚才说的，是都是这样马马虎虎的学习不行，你不会有成就的。
你不容易发现有问题，你不容易的。这个现在这里说，这个怎么会没有我而会执着有我呢？是有彼先来有有我见等诸烦恼故。啊，这个因为这个名句中啊，这个语言里边呢，有这么一个字，从久远以来，从古世界以来就是我怎么怎么的。你怎么的就有这么一个字，它无形中就引发你啊向那条路上走啊。啊，我们不研究，不是研究学问的人，不是研究哲学的人，也可能没有什么，只是用这个字啊，但是无形中侵犯了这个利害，侵犯了你的利益的时候，你会感觉到痛的，还是我。但是啊，不是十分清楚。这个印度的啊哲学啊，就是印度的宗教界，才认真的说出来啊，我是什么什么相貌的，有一个体相的。这样子啊，我们要也有人欢喜我啊，我是这样的很好，愿意信受了这种理论。但释迦牟尼佛的大智慧呀、啊，就是反对这个有我论。就是无我论，说是无我。所以我们呢，你要读阿含经，你会知道佛和外道辨别，佛是主张无我，把外道拔到了，变到了，在阿含经有这样的记录。但是我们从来有我见等啊，这个有我见，因为我们这个老病死的舍受显示里边有一个实体的我，这个见这个字啊，就是你对于这样的思想啊很深刻的欢喜执着，叫做见。又说是啊，你认为是这样子也好啊，不认为这样子也好，那不算是见，不能说是见的。他有我的这种执着，执着在这个生命体里边呢，有一个实体的我。你要有我，就有贪嗔痴各式各样的烦恼，因此而就在无我法中执着有我，执着有我的无我见等诸善法故。这样的人呢，他不可能够啊，有这个无我见的。他没有这个无我的智慧的呀，这种观察啊，这样的观察的。那么也要无我呢，他就没有烦，就容易断掉烦恼，容易发慈悲心啊，就有一些善法就出现了。但有我见的人也有善法，那就是有漏的善法，无漏的善法是不可能有的。所以这个无漏的善法就是一定要有无我的般若波罗蜜，有无我的般若波罗蜜才能发出来真实的善法，就是无漏的善法，就是圣人的境界了。而这一方面的呀，善法唯有佛法才能有，其他的宗教是没有的。所以我们不能说宗教佛教和其他的宗教是平等的，不应该有这样的看法，我们佛教徒不应该有这样的看法的。要这位人呢，他有我见，无我见的一切善法，所以于诸运中生起我见啊，就是在这个刹那生灭老病死的这个生命体里面呢，生起的我的看法，有一个我，有我的，异于诸法诸寻法观，那么呢，没有无我见，有我见，
那么怎么能够断出去这个恶见呢？依于诸法住寻法观。这个你看佛陀的大智慧啊，他不是说你听我讲了就好了，不是，你自己呀、啊、在静坐中啊要去观察，你自己的静坐里面观察啊，深入的观察哈、啊，依于诸法住寻法观啊，在一切有为法，这个无恶无常是有为法，都是无常的。无恶呢，有为无为都是无恶，无为法也是无恶，有为法也是无恶。这个无恶是便于，是通于有为无为的，和无常还不同，和无常还不同的。嗯、这个怎么知道无为法也是无恶呢？怎么知道呢？这个恶有一个定义是主宰义，恶的定义有长恒柱是恶的定义，还有个主宰义也是恶的定义。这无为法没有主宰这种功能，没有主宰的功能，说这个主宰就是要控制别人来支配别人。这无为法没有这件事，所以也知道无为法是无恶的，也是无恶。那么所以有为法是无恶，无为法也没有我。你这样去观察的时候，时时的、心静下来啊，修这奢摩陀把心静下来，静下来的时候啊，去观察的时候，住寻法观，你就会呀、啊，如实了知所记诸蕴自相共相，便于无恶断恶颠倒。你这样去观察的时候，你就能真实的了知啊，你所执着的是色受想行识诸蕴的共相自相，你就能够啊，认识了无恶意是正义，能断出去恶的颠倒了，没有了。当然这里面可能就会有些疑问，没有我那谁造善业，谁流转生死，谁造恶业呢？就会有这些分别，谁流转生死呢？这个楞伽经就提出这些问题哈。所记诸蕴的自相，所记诸蕴的、共相，你要如实了知、诸蕴的自相共相，就会断出恶的颠倒了。诸蕴的自相啊，色受想行识，色是变爱相，受是领纳相啊，想是取向相，行是造作的意思，识是了别意，这是自相啊。而且这些自相都是无常的，都是变化的，一变化那当然也没有我了，我是常住不变的嘛。那么这共相呢，就是无常的，了别了他的自相，通达了他的共相呢，那你就知道五蕴里没有我，没有你所执着的那个长恒柱有主宰作用的那个恶是没有的，实体的恶是没有的啊，假名的恶是可以有的。便于无恶断恶颠倒，这一定要把这无恶意啊要深刻的认识了，然后你才能修无恶观，你才能修无恶观，不然修不来。这无常也是一定要认识它是无常的，你才能修无常观，不然你修不来，修不来的。所以这个身受心法，观身不净啊，要是欲太重的人呢、他也修不来，他不高兴修啊。那么但是不净观才能破这个欲的烦恼，这是个问题哈。但是修不净观似乎是啊还比较容易，观受是苦也可能比较容易，
修无常观，修无恶观呢、啊，那就不一样，不一样的。我们佛教徒里面也公然的认为是有恶才是对的，还是有这种情形。要这样子呢，无常观修不来，无恶观也修不来，只好分开，说这是无常的，这是常的，这样才可以。不然呢，也不能是无常。这是啊第一个理由啊，佛说四念住的法门啊，这是第一个理由。佛有差别，为诸世间多与诸运为有运性，唯有法性，不如实之恒寂有耳。一子于身，由于身故受用苦乐，受苦乐者有法非法，有缘有境。这底下是第二个理由。第二理由啊分两段，第一个是恒寂，第二个是除欲啊。这第一段是恒寂。福有差别，为诸世间呢、啊、多于诸运，是世间上的人呢、啊、多于诸运呢、啊、唯有运性，唯有法性，不如实恒寂有。除了一少份的佛教徒之外、啊、其余的都是在这个舍受想识诸运是唯有运，唯有啊老病死无常生灭变化的运。这是在呀、啊、舍是一句，受想行识各一句，叫做运。其余的呀、啊，十二处十八界都是法啊，都总而言之名字为法啊，都是因缘所生法。在这里边呢，不如实知，你不能真实的明白它的道理。恒寂有恶，这个恒寂呀，就是不讲道理，叫做恒。不讲道理的呀，去执着有一个恶的啊，在这生灭变化老病死里边呢，有一个不生灭变化不老病死的恶。所以这个有恶论者，这个印度的外道婆罗门教，他摄取了一部分的佛法，他又说到这个有恶论。虽然同时有佛法在那里流行啊，但是很多人相信婆罗门教，相信婆罗门教的还是很多，相信佛法的还是少数。最后佛教徒是不拿枪的，被回教徒毁灭了。回教徒、回教和婆罗门教合起来把佛教毁灭了。佛教是无恶论，能令人得圣道，不是有恶论所能敌对的。但是佛教徒这件事还要有善根才能做得来，这有善根的人逐渐的都得到了啊，剩下来的人呢，善根还没成熟啊，就变成了婆罗门教，变成回教了啊，变成其他的宗教徒了，佛教就灭亡了。是这样子。这个我在想呢，这我的虚妄分别，相信无恶不容易，相信无恶很难，少数人是可以，多数人还是不容易。这样子啊，如果决定说无恶，佛教不能存在，没人相信了。所以呀、啊，还是得要主张有恶，佛法附在有恶论来世间流行，流行于世间，这还能继续多存在几天。我的看法是这样的，我的看法是这样的。现在这是说是多于诸运唯有运性啊，唯有因缘所生法的这种体性。没有那个长恒住不变异有主宰性的恶的，但是很多人不如实知，
所以横机有我。这横机有我呀，不讲道理的执着有我，他怎么样执着法呢？是横机有我，依止于身，执着有个长恒住不变，已有主宰作用的这个依止于身。这个依止就是住在那里，住在这个身体里边，身体是我的住处，是这样执着的。由依身故受用苦乐，这个由依身故受用，这个我以身为住处的做什么呢？能受用苦乐啊，或者受乐，或者受苦。受苦的也是我，受乐的也是我，名为受者。那么去有所作为的时候，就是作者，我是作者，我也是受者啊，这样解释。受苦乐者，这个我就是享受苦、享受乐的那一个主体，都是以我为主的哈，是有法非法，有眼有睛，因为执着我，由我去做合法的事情，或者做非法的事情，那就有眼无有清净的不同了。或者说这个非法就是流转生死，就是眼。或者修学禅定以后，你离欲了，就得涅槃了，名之为净，就是我得涅槃了啊，这样子。要是佛法佛的道理，流转生死的时候，流转者不可得；得涅槃的时候，得涅槃者不可得。谁得涅槃？不可得，因为无我可得嘛，啊，是得须檀国、须得还国。他说是我得须檀还国了吗？他没这个想法。我得到阿罗汉国了吗？是实无有法名阿罗汉，是俄不可得。这是佛法是这样子，但是有我论者不是，他知道有一个我是依止于身，由于身故受用苦乐啊，受我是受苦乐者，由我行这个法非法的事情，就有眼有净的不同了。这是知我论，即我论者是这样的想法。这是横计，这是不合道理的执着，执着有我的这个情况。这是第一课，底下第二课，唯欲除前我所依是于故，立身念住。唯欲除前我所领受是于故，立受念住。唯欲除前于心一时之我，愚者是于故，立心念住。唯欲除前所知我心能眼净是于故，立法念住。这是佛法了。那么说是为什么呢？佛要安立这四念住的法门呢？就是唯欲除前我所依是于故啊，唯欲破除去呀，这个身体呀是我的住处，这种糊涂的事情，立身念住啊，这个身念住就是舍受显示，是一个不净、是个臭秽的大聚、大成聚呀，是个毒气呀。这里没有我，没有我，光我不可得，所以立身念住，立身念住是这样意思，破除去这是我的住处，没有我可得的。唯欲除前我领受是欲故，立受念住。这个受啊，即我论者是说我在享受，所以叫做受。现在佛说呀，破除去我所领受是的这种糊涂，立住受念住，没有我在领受，只是心在分别而已啊。这是立受念住，唯欲除前于心一时之我欲者，是欲故，立心念住。在这里面看出来呀，就是即我论者，主要是执着心是我，心是我的体性。就是所谓常住啊，心是常住的了啊，常住真心了，那是我。
现在佛呢为破出去啊，你知道心是我，知道这个心意思啊是我，你知道心意思是我呢，那是糊涂，糊涂的事情，是与我糊涂的事。这个心意识这三个字啊，这个识啊，也可以说无差别，心就是意，意就是识，啊，是无差别，也可以说有差别啊，有差别呢，这个识啊，是面向外的，去了别色声香味触法的，面向外的，这个意呢？是识的依止处，依意为依止，向外了别一切境界，那么叫做意。这个心是什么意思呢？了别了以后呢，了别了一切的种种的印象啊，种种的这些经验呢、啊，收回来，把它收回来啊，储藏在心里面。那么这是心意，心的意思。这个以意为依止，向外了别一切境界，然后再又收回来，又收回来哈。意和识是向外，识和心来对论呢，又收回来，就是这么样。收回来这个，所以这个心和意呀、啊。是一件事，就是这个了别性的心，这个灵明的心呢，为识作依止的时候叫意，叫意，识的了别的呀、啊、成绩，把它积聚起来，名字为心。实在就是他们是一回事，不能分离的，不能分开。但这是佛法的解释，就是据此论有这个一种意思。但这样意思啊，和唯识的经论也合，也是相通的。这个现在这里我们不必说那么多的啊解释，就是这个了别性的心意识啊，因为它是常恒住不变异的，因为它是我，佛说这是你的糊涂，知恶愚者，恶是愚我。立心念住，心念住啊，是刹那刹那生灭变化的因缘所生吧？不是我，不是常恒住不变异的，啊，就是出浅这个，出浅你这个欲，为欲出浅所知恶心，能眼净是，于故立法念住。这个法念住前面是有法非法，有眼有净。这个法非法都是由我发出来的作用，我合法的作用，非法的作用，就是这样子哈。大体上说，外道也主张，也有主张流转生死和得涅槃的事情，啊，流转生死嘛就是非法，是染污的；得涅槃嘛就是清净的，都是以我为主体的。现在说我欲除前所知恶心能眼净识，能眼净识是由我发出来的。这是糊涂的，没有我可得，理只是法而已，舌也是法，心也是法，舌身显示都是法，善法也是法，恶法也是法，世间法、诸世间法都是因缘所生法，啊，没有我可得。那么呢，由我发出来呀、啊，活动有合法的行动，有非法的行动，这正是在我的作用上说的。现在说没有我，只是法而已。立法念住，这是啊第二义，有第二个原因，建立四念住的法门。这是啊第二义。佛有差别，为要依此造作诸业。要为此故造作诸业，要造业者，要由此故造作诸业，为种显示如是一切，立四念住。这是第三义啊，第三义也是先标立哈、啊。
佛有差别，还有不同的理由。佛的大智慧啊，还有不同的目的哈，而建立世间诸法门的。什么呢？为要以此造作诸业，就是饥饿论者。饥饿论者是至少有我以此，以身为这唯一之处，而去造作种种的呀、啊。事业啊，或者是善业，或者恶业，或者生死业，或者是涅槃业啊，造作诸业，是我由我的发出来的作用，这样子嘛就有身体的这件事。要为此故造作诸业，为什么要叫为此？为什么为享受？啊，这个造恶业的人是为现在的享受。要到善业呢，为将来阴天的享受，我要到天上去享福，享天福、要为此故造作诸业，那么就是受。要造业者就是心，就是心。但是现在这个饥饿论者就是指着我，我是造业者。要为此故造作诸业，那么就是受者、要造业者。有作者受者，要由此故造作诸业。造业呢，要由善法的因缘去造作诸业，而要假借善法的因缘造作诸业，或者假借恶因缘造作诸业，或者、超过了善恶的因缘造作诸业，都是由恶发动的。那么这就是法念住所对治的故事。唯总显示如是一切立世间住，佛的慈悲智慧、是总显示、就是同这一切、同说这一切的事情，显示、世间的不正见，出世法的正见，而安立世间住。前面是标例，底下是解释哈。当知此中一子于身造着诸业，前面说，要以为要以此造着诸业，一子于身造着诸业，还是舌头显示五蕴，并没有我啊，造着诸业，为求受故造着诸业，众生是这样啊，为求受故造诸业嘛，就是立受念住了，是心能造业，而不是我。是心的分别，心说法哈，各式各样的分别才能造善业、造恶业、造出世间的无漏业哈。有善不善法能造诸业，你造业的时候呢，也是由于是善的因缘和不善的因缘才能造种种业的，不然这个业还是造不出来的。那么就是法念住而没有恶可得的，这里面只是从造业方面来安立四念住，这是第三个。底下面是有第四义，佛有差别，为要依此有眼有境，要为此故其眼起境，要眼境者要有此故成眼成境，总为显示如是一切立四念住。是佛有不同的理由啊，就是第四个理由。我要以此因缘有境，那么就是身，会有眼污的业，会有清净的业啊，就是清净的事，眼污的事。我要为此啊，其眼起境，啊，就是为了享受啊，其眼污，其清净。要眼净者，就是指心所的。要有此故啊，成眼成境。就是善恶的因缘，世俗世间的因缘，总为显示如是一切立世间住。前面呢第三个意义，从造业方面讲，这底下嘛从眼镜方面说，当知此中依止于身有眼有镜，前面要依此故有眼有镜，就是依止于身，而不是依止于额啊。为求受故其眼起境，为求享受，
耳或者其眼无的业，或者其清净的功德。心是眼净者，不是耳啊，是这样。由诸法故，成眼成净。由一切法而才能够，就是种种的因缘呢，你才能做眼无的事或者成清净的事，那么这就是法念住了。这是前面一共有四段啊，由这四段的来表示佛安立四念住的一个理由啊，有原因。问念住何意？答：要于此住念，要由此住念，皆名念住。前边呢是说有四条道理，安立四念住的法门。这底下嘛，总是念住的这个名字，这个名称，什么叫做念住呢？这是先问啊，念住啊是什么道理呢？怎么样叫做念住呢？这底下回答，回答是要于此念住，要由此念住，都可以名之为念住的。这是标出来，底下嘛解释啊。那么先解释于此念住者，于此住念者。这一句一共是两句啊，要于此住念。位于所缘念住，所以叫做念住，就是以身受心法为所缘境。那么你就是把念呢安住在这里，然后加以观察，这就叫做念住，这叫做所缘念住，就是缘啊，缘念处啊，所观察的念住的境界。就叫做念住，由此住念的第二句，这个第二句啊，第二句啊有两个解释哈、啊。为要会要念，奢侈于定，是自性念住，是要会要念，会是啊般若的智慧的观察，能破除去颠倒。破出去藏了恶境的颠倒，要念，念呢是奢侈内心，不要散乱，就是念啊，由念住心，令不散乱啊，由慧的观察能破出去颠倒，这样子，这就叫做四念住啊，奢侈于定，是自性念住。因为你内心里面呢、你能够正念现前，把这个法门呢、现前了，令心不乱，就是奢侈于定。奢侈你的散乱心，叫做不散乱，成就定，在定中加以观察，就破除颠倒。这是叫做自性念住，念住本身的一个特意就是这样子，是这样的意思。自性就是它本身的情况，叫做自性，就是由念住心，由慧观察，这叫做自性念住，就是性念处，这旧的翻译叫做性念处。所于相应诸心心法，是相杂念住。所于，因为前边只说出了两个心说法，就是一个慧，一个念。其实你在修行的时候，不只是慧是念，还有其他的很多的相应心说法。你这信进念定慧，有信有念，有精进也有定有慧，还有很多的这些、这些心说法的哈。所以所余的相应的诸心心说法。和这个慧和念合合起来，共同的来做这件事，这个从这一方面来说嘛，接着相杂念住，这旧的翻译叫做共念住，就是共念住啊。这样合起来呢，就是三个
是两句话，要于此助念，名为念珠，要由此助念，也名为念珠，是两句话。但是这里有三个念珠，一个所缘念珠，一个自性念珠，一个相杂念珠。这样子呢，就把这个念从三方面解释，也就是从这两句话来解释呢，就把这个念珠的情况都表示出来了。是又有深受心法增上所生善有漏无漏道皆名念珠，这又有一个解释啊。是又有深受心法增上所生善有漏无漏道，就是这个有一点位次的意思，深浅的意味啊。又有深受心法，就是我们这用功的人呢，你在深受心法上去这样观察啊，由念住心由会观察，这样子的增上就是强有力量的，很有力量的呀，这样去修行的时候就起变化了啊，就会生出来呀善有漏法和无漏道，会生出的这个能破恶生善了。又有深受心法增上所生，这个你常常这样修行啊，就造成了一个有力量的、很有力量的境界，所以叫增上。你这个修行啊是能生，你这个增上的力量啊是能生，所生出来的是什么呢？善有漏法。这个时候啊，你成就的戒定慧，没断烦恼之前的戒定慧都是善有漏法，等到一念相应啊，断出去啊，这个恶烦恼、爱烦恼的时候，就是无漏道了，就是无漏的戒定慧了。皆名念珠，这也叫做念珠，这也叫做念珠哈。前边三个念珠啊，是平说的，啊，这里是前后说的。此夫三种，这里嘛又分成三种差别啊，三种差别。三种差别什么？一闻所成，二思所成，三修所成。这个观察深受心法的时候啊，当然是智慧，就是前面所说的那个要会要念，舍持于定是自行念珠，那个会呀、啊。会有三种，一个是闻所成，啊，由听闻佛法所成的智慧，这个听闻佛法这件事啊，我认为呀、啊，在今天在我们中国佛教后来的情况来说，这句话倒是有深意的。后来的佛法有个什么问题？不听佛法。我自己心里想，自己心里想出来一件事啊，就是用这个做佛法。菩萨戒上就分明说不可以建立相似的佛法。我最初啊，最初的时候我读这个菩萨戒不可以建立相似佛法，究竟什么是相似佛法不懂，不明白什么叫做相似佛法，不明白。后来逐渐的、逐渐的想啊，就有点分别，啊，原来是很多的相似的佛法，但是到今天来看呢，有些相似的佛法，你明知道是相似法，但是不可以取消，不可以取消的。那所以这闻所成慧呀、啊，就是一定是啊，根据啊经律论去学习。这文就是学习，根据经历论去学习，按照经历论去学习去修行，不要自己需要分别，应该是这样意思。这个文所成有这样的意思哈，文所成会呀、啊、是初一步，第二步是思所成，好要专精思维的，专精思维之后啊，你对文所成的智慧呀、啊，佛菩萨说的话、啊，你才能有深刻的理解，
有深刻的理解。深刻的理解是和初开始的文史成块是不一样的，它有力量，你自己有信心，你对佛法经过思索成会之后啊，你的信心深刻。要是有些人也很聪明嘛，也有智慧啊，从文所成的智慧上也什么都可以讲啊，怎么样，但是他本人未必有信心。这文所成会是靠不住啊，不是太有力量。要思所成会不同了，思所成会他不是嘴讲，他自己有深刻的信心的，是不一样的。而是理解的会深刻，而不是表面上的只靠文字的，不是那个意思。修所成的就是有了定了，有了成就了禅定，在禅定的支持帮助之中啊，这个思所成慧就是更进一步了，有力量了。这个时候有力量了，断惑证真的。闻思所成，为事有漏，这是来批评前面这两这三种智慧。闻所成，为事所成，这两种啊是有漏的智慧，它还与烦恼相应的，还有烦恼哈。是修所成的智慧呢，通于漏和无漏的。初开始啊，得禅定，去修思念住，那还是属于有漏。但是力量强大的关系，终究有一天断惑证真了，就得成圣道了，那么那个智慧就是无漏的了。所以这解释啊，由深受心法增上所生善有漏无漏道，这得用这三会来解释什么怎么叫有漏的无漏。那么这合起来这名为念住啊，念住的意思这样意思。这个我初开始是引这个般若经啊第六分的念住品的四念住啊说一个大意，然后引这个俱舍论呢，主要是说这个白骨观啊，就是骨所观。以后又引着玉阙师的论呢，就是现在的这个文呢，这是全面的啊来解释四念住。不只是啊白骨观啊，其他的不净观也包括在内。而后又说到受心法三念住，这最后这一段呢，结束解释等于是说明念住的要义。啊，是这样子。这四念住啊，当然我们啊在佛学院里面读过学过的人，是老生常谈的，常常的会说到这里。而现在我们要学习四念住的意思，就是用这样的资料啊，我们常常的读，每天呢可以读，每天静坐思维，用意是在这里。另外在这个法运诸论呢里边也有提到这个四念住，也提到四念住，也和这一样一样啊，是也可以，你们各位要欢喜的话啊，现在有藏经也容易查到，那么也可以用那个做一个课本啊，每一天呢读它几遍。那个法院诸论的那个四念住也是宣奘大师翻译的哈，就那文没有这里这么多，比这少，可也不是很少哈，每天读它几遍，这个常常读就文熟，文句熟了，里边的意也应该明白啊，静坐的时候就思维多思维，今天也这样用功，明天也这样用功，久了呢你就感觉到在身心上起了变化啊。以前呢谁要说我不对的时候心里很痛，现在说我不在乎，这个引力强了，心情就快乐一点。
自己也能好好用功。有多少相应了，什么事情都是起头难啊，初开始这个心不调顺呢，你想修十年住有时候也不合适啊，但久了你慢慢它就相应。所以有人说久坐有禅，就是非要加上时间不可。等到相应一点呢，你用功修行的时候，他心情快乐，很多方面的功德，很多种功德就逐渐的就会出现了。用意是这样的，这样意思。我们现在这个四念珠就讲到这里啊，我们下一个星期就开始讲色大乘论。前我昨天讲的那一大段呢，一共六段哈。我们要是细心的去读呢，应该是不难理解，因为每一条啊都是事实嘛，啊，每一条都是事实哈，应该容易明白。但是初开始啊，修十年柱，你先不必修那么多。啊，欢喜修白骨观，就先观白骨也好。愿意修九响观也是好，先简单的修行。但是这个文呢，应该是常常读，一定要文要熟，不然是不行的。哈，于文于义啊，要铭记不忘才可以。我答复这个一位法师的一个问题啊，于课诵的时候，以观察身体动作的方式放松自心，放松身心，内心呢明静，虽有念头浮动啊，但影响不大，这很好啊，这是不错的。时顺势以一意的思辨方式简略快速的推求深不可得，也很好，观察这深不可得。是在课诵的时候啊，心还有这样的力量啊，观深不可得，这可见这个有点功夫的。于是心念集中，身体负担呢、啊、转轻啊，是转的哈。心念集中了啊，心的力量就大了啊，身体仿佛变成第三者。是的，心念集中的时候啊，就是好像有一点呢、啊。和身体脱离的感觉啊，有这种感觉哈、啊，感觉身体不太真实，此种状态呀、啊，反而比静坐时好，啊，比静坐的时候好哈、啊。静坐时初开始情况良好，进而沉默、昏沉，快放腿时就行了，啊、放腿的时候就行了哈。啊那还是不错，还是行的，还是好。如果放的时候心里还没行，就差了，差一点啊。这现象啊，已维持一段时期了，恐怕变成习惯了，应如何改善？对的，我们呢、啊、用功修行啊，随时有问题呀、啊，你就要要求自己解决这个问题。不能说就放在那里不管，不应该是这样子。就是我们平常啊，心里面有了烦恼，也应该一样。哎呀，我心里有烦恼，这是个问题，要解决这个问题。解决问题啊，我刚才说要从自己心里面解决才可以啊。这件事初开始情况良好，进而沉默昏沉。这件事啊。这样哈，这件事有两个情况，一个是你
下盘腿坐的时候啊，坐下来啊，修奢摩陀多，没有修毗婆舍多。你心里面一直的是啊寂静住，寂静住本来也是好，也是好，可是呢住住就昏沉就来了，昏沉一来了，你一直的他不能够醒，要放腿的时候才醒啊，这是一个情形哈。第二个情形呢，就是修奢摩陀一个时候就毗婆舍挪，修毗婆舍挪修修的就昏沉就来了，啊，那么放腿的时候才醒过来。那么这位同学他没有说，他没有分开，他只是说啊，初开始情况良好，进而沉默昏沉。快放腿时就行了，他没有说你是在奢摩陀的时候啊昏沉的，是在毗婆舍那昏沉的，没说，都是有可能，都是有可能，而情形不一样。怎么不一样呢？如果你要是啊集中精神修毗婆舍那话，可能不昏沉，有可能不昏沉，但也有可能昏沉，这个可能性不多。修奢摩陀的时候，时间多了的时候，哦，他不明镜而住了，明镜的境界沉默了，心里面昏沉了。所以要是想改变这件事的情形呢，就是要你要加强毗婆舍挪的力量，就昏沉就没有了。他就不昏沉，这是一种情形啊。这个我们这个身体呀、啊，不是钢铁啊，它就是它这个功能是有限度的，啊，达到了限度它就疲劳，它就是要昏沉，这样的昏沉是正常的。除非是啊，你常今天也静坐，明天也静坐，你的止的功夫和观的功夫进一大步了的时候，昏沉就少，由它少，它轻微，一会儿就过去了，没有，就没有了，啊，散乱也少，它很快的就能静觉，不会很大长时间。要是没有那么没有达到那个程度的时候啊，不是。昏沉了，昏沉老半天还是不能醒，就疲劳了。另外一个原因，你睡夜间睡觉正常，而静坐的时候还是要昏沉的，那你要知道，那就是另外有原因的，有原因的，就是当然个人的身体都不一样啊。有小小的昏沉呢，昏沉呢有一分钟没有关系。我认为不要紧，你不要介意啊。一分钟过去了，不要说一分，三分钟也不要紧。昏沉三分钟，醒了的时候更精神。那么你修什么陀也好，修毗婆舍挪也好，这个不算，不应该呀、啊，算是过失。要是昏沉的时间很久啊，或者都打呼了，那是不对的。那就是要解决这个问题。解决问题呢？如果是夜间睡眠也正常，啊，而还昏沉的很厉害呀、啊，那就应该呀、啊，注意一下，什么地方不对，什么地方不对，要对治。对治，假设因为奢摩陀修的时间呢、啊、多了，有点不合适昏沉，那你就赶快修毗婆舍挪，也要对治。应该是这样。另外有一件事呢，就是吃东西也有关系。吃东西，有的东西啊，它就那种食品呢，它叫你昏沉，对你容易睡觉。所以医生呢，如果失眠了，医生开一味药叫你睡觉，就是那东西有那种作用。
我们视频里面也有这种事情，吃的东西有关系。有的时候心里面呢，原来很平，心里很平静的，也没有特别的原因，但心里面不平静，就吃的东西也有关系，有各式各样的情形哈。那么要特别严重的话，要看医生。就是这个四大，我们用功修行啊，一方面我们自己要负债，一方面我们的身体要负债，就是这个生理上它有点事情，这就要请看医生。佛在我们出家的戒律上说，我们出家用功修行，身体有病要看医生。佛说这句话，所以这现象已经维持一段时期了，恐怕变成习惯了。应如何改善哈，就是要酌量这个情形。这个修行呢呀，因为你不是一个人住茅棚，是在大众里住，忽然间有这样的情形，忽然间有那样的情形啊。有时候大众在一起做功课，有的时候是单独在疗房里也可以静坐，或者在什么地方静坐，这情形也得不同。心不通的时候啊，自己不妨啊，无论什么时候啊，都摄心不乱。多出来几种不同的情况训练自己，也是好的，也是不错的，也是可以。现在你也不错，在客送时的时候能观身不可得，能用功。这还是不是有的人不是的，在客送大家有很多声音呢，自己不能，这个心呢就不能摄心，有的人不能，但是你能，可见你的心力很强，还是不错的啊。这下面你这句话说呀，心念集中啊，身体负担较轻，身体仿佛变成第三者，要从这句话看呢，你的心力是超过了一般的心力，是特别强了。你用这样的心力修毗婆舍挪的时候，这昏沉会很少，我认为会很少的啊。前述状况啊，是否为方法使用正确时所产生的状况？方法正确也会产生这个状况，不是说方法正确就不会昏沉的，不是的。我刚才说了，这个身体是有限公式，就是这个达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它就是要疲劳，它就是这样的。是否适宜继续使用？我刚才说了哈，你要这个奢摩陀和毗婆舍挪调动着使用，要这样子。这个别说人呐，有一点昏沉，昏沉有一种情形，你自己不知道，一昏沉了就不知道了，这个时候没有办法自己调自己。但是有的时候自己知道昏沉来了，虽然是昏沉了，自己知道你精神振作一下呢，就能够去掉昏沉。当然要是昏沉太重，就振作不起来了嘛。就是昏沉也有轻重啊，有自己知道，有时候自己不知道，各式各样的情形。不知道那就是重了，昏沉是重了一点。其实昏沉要是重的话啊，自己不知道啊，我们又没有纠察来打相反的，当然那就是你只好在那休息吧，就是这样的哈。但是要是行家了以后才知道呢，自己也可以啊，预防怎么样调，怎么样调一下。这个呀、啊，佛在世的时候啊，这修行人在禅堂里去用功啊，或者单独用功，他自己在头上设一个叫做禅阵。
是一样东西，啊，对，你一打开这，它就掉下来了，我你就醒掉了。我们现在不好像没有看见有这个事情哈，那么这就知道那自己容易侥幸自己，侥察自己，那也可以知道啊，从这件事的安排也可以知道啊，就是昏沉来的时候自己不知道，佛在世的时候修行也有这个情形，这样子，要静坐容易呀、啊，昏沉呢、啊，是否可以可改作为立，或礼佛，在礼佛时继续修止观。静坐时容易昏沉，你是否可以改作为立？在大众里静坐啊，当然别人说你没有规矩可以说这句话，但是我的心情是，静坐一个昏沉重的时候，可以起来跑一跑，到这个外边禅堂的外边跑一跑，时间不要多，再回去再静坐。我认为这是合法，不能说没有规矩。我认为是这样，这样你把昏沉破出去了啊，那么不是很好吗？坐在那里再继续修止观，不是很好？或礼佛，在礼佛时继续修止观呢。我们现在的情形呢，一方面要听课，不是打禅期哈、啊，一方面要听课，啊，一方面又有的时候有静坐。我想和训导主任商量一下，如果大家同意的话，可以礼佛。你坐在那里昏沉的，不能没有办法破出去，可以坐起来礼，站起来礼佛，但是不要妨碍别人。或者怎么想一想啊，安排一个地方，谁昏沉了不能破出，你就到那地方礼佛。特别安排一个区，是礼佛的区，那个区，那么也可以，因为你礼佛一动就有风，别人要静坐相应的时候有风吹别人也不好。可这件事可以大家再讨论一下，是这样啊。好，我这个就是这样答复哈。这还有一个人提出问题，请示心不，这个字我不认识，这个字是个石头，石加个文章的章，障碍的障，我查了字典，我找不到这个字。障碍的障是一个耳刀加个文章的章。你这个是石头的石啊，石头的石加文章的章念障。我也是揣测是障哈，请示心不障人之法。但应该是耳刀旁哈，是那个斧，左斧右翼啊，那个斧字哈。心不障人之法哈，不，那如果这个字是那个障碍的意思哈，不障碍他人，这个呀，给别人方便，不障碍别人，别人读经我不要障碍他，别人在那静坐我不要障碍他，别人在那礼佛我不要障碍他。不要因为我的行动妨碍了别人用功，我时时地注意这件事。现在说是心不障人之法，假设说别人用功的时候我偏不给他方便，偏是打搅他，这是不对的。我们要是啊，别人用功的时候啊，是应该赞叹随喜啊，我们要障碍人了，我们有罪过，我们有罪过的呀，有罪过的结果，你自己用功修行的时候就有障碍，你自己用功的时候啊，他就出现一些障碍，
自己被人障碍的时候，自己会想，你怎么可以障碍我？其实因为你障碍别人嘛，所以你用功行就有障碍。所以从因果上来思维啊，自己不要障碍别人。另外呢，我们学习了佛法，知道什么是善，什么是恶，什么是黑，什么是白呀、啊？我们应该赞叹这个白清净的功德的事情，呵斥这个罪过的事情。因你有功德的时候，我们障碍不是颠倒了吗？所以应该从这一方面想啊，不障碍任何人啊。所以我是平常啊，和人有小小的呀、啊、隔碍，有个结在那里，就是不高兴这个人，心里这个事情。不要因为有事情的时候，自己就发现我有解释不对的，我恭敬这个人，我不要说不高兴这个人，要把自己这个心的解，自己自动的、主动的要取消了它，消灭它。不要是、啊、自己心里有和谁不高兴啊，我心里这个解放在那里继续扩大，不可不应该这样。要是。自己要想要自己有进步，就从自己的这些烦恼上开始，来对治自己的烦恼，应该这样子啊。我们呢，出了家呀、啊，我们自己有一个愿望啊。我想你们各位都是知识分子，都是读书很多，比我读书多。那么这样的人想要出家做出家人呢，和没有知识的人不同，就是他有一个高尚的想思想，高尚的一个愿望的，我想要做圣人，我想要做大法师弘扬佛法。你做大法师弘扬佛法，弘扬佛法是这样的吗？说我和谁不对，我这个心情在这里继续的恨，继续的恨他，继续的障碍他。他要是啊用功时候障碍他，应该这样吗？不应该。自己应该主动的取消自己心里的结。取消的方法多得很嘛，啊，就是无我相、无缘相、无众生相、无受者相，自己这个方法也可以取消的。用善恶因果的观念也应该取消自己的这个过失、啊、我对佛法有信心，信心就是相信因果嘛。这个用信心也应该取消自己的过失。我对任何人都恭敬，而不轻视任何人，应该有这种心情。我要是对不住别人呢，我赶快去认错，我向人道歉呢，我再注意不要去对不住别人的事情。别人对不住我的时候啊，我原谅，不计较，不计较。常用啊，我们读《金刚经》也好，现在修四念处也好，就是去掉自己的污点的，就像洗澡似的，把这些污垢啊都洗掉它呀，就是烦恼要洗掉它。说我办不到，办不到也要办到啊！其实这是很轻微的，只是一个过失的开始嘛。在内心里有问题，也不能清除。说你不清除啊，你在那里放纵他，佛菩萨知道，佛菩萨知道，护法善神也知道啊。不是说是没人不知道，是的，有人知道的。而且这小小的在内心里面轻微的有点事情啊，你扩大它，你就容易有过有罪过。你比如说人家在那拜佛，你发言你就有罪过；你在静坐，你偏要打搅他，你就有罪过。你常常的放纵，越放纵越厉害。所以这个我们常常读《金刚经》啊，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呐、啊。这就是在这个开示自己呀、啊，在听佛说法嘛，读《金刚经》啊，你就认为这佛在这说法，我在这听啊，要按这样心情来读这《金刚经》啊，你用这个方法啊，就来用，
用在自己的身口意上面，我有不对的地方，我就用这个方法来对治，这样才能有进步啊。所以说这个不，情是心不障人之法，《金刚经》就是心不障人之法，修四念处就是不障人之法。而欲切师的论里面呢，说的非常微细，就是内心的故事，有什么什么样的故事，啊，怎么样调，怎么样对治，说的很微细的。我们学习这个方法，不是说给你讲的，不是自己要用啊。所以不障人，情是心不障人之法，五佛法处处都是不障人之法，成就别人的功德，不障碍别人的功德。赞叹别人的功德，不要啊，不要啊，不要毁谤人家的功德，说那是假的，他那功德是假的，不要，他就是假的，你也说他是真的，他久了他就是真的了。阿弥陀佛。就是关于前面第一位同学请问的那个问题哈，我也想要接下去的地方哈，就是那个关于那个观察一和地的方法哈，去追求说我不可得哈，那就比方说身体在哪里，然后想说投资身体，投如果是身体的话，它就应该是可以，这样子一直类推，那到最后。这个中观论的观法品啊，要我是五蕴何地为生灭，要我一五蕴再非五蕴相，那么这是一义，用这样的啊一义去推求啊，就是观察我不可得。那么进一步的啊，观察身体是因缘有，因缘有就是自性空，身体这个相也不可得了。就是额不可得，身也不可得，五蕴身也不可得。观察了不可得的时候呢，时间不要多哈，就安住在这里，这个不可得这里不动。如果假如容易昏沉的话呢，你安住的时间不要多，就再观察，还是同样的观察，可以这样许，可以这样做。假设你用中观论的观法品的这个方法也可以，用的一义的方法，用前面的诸法不自生，亦不从他生这个方法也可以。心不障人之法，所以你要假设自己放纵自己的烦恼，障碍别人的话，那个人如果没有修行啊，自己也有因果关系。那个人静坐的功夫要好的话，因为你障碍他，他心里愤怒，对你是不利的。他心里一动，
你的身体的健康要受影响。所以你所以要是这个障碍别人的时候啊，你要想到这件事。所以就不要啊障碍别人，完全不要障碍别人。就算是那人没有修行哈，他现在用功的时候，你应该保护他，而不要障碍。因为你要障碍，护法善神都不高兴啊。护法善神不高兴，对你也不利，也是不好。所以请示啊，心不障人之法，就是从各方面去思维啊，解除自己内心的这种嫉妒啊、障碍，这个贪嗔痴的烦恼，不要动，不要动烦恼。自己心里有烦恼的时候啊，赶快解除自己的烦恼。这个嫉妒的这个心情啊，我看人人都有，轻重的不同，但是自己要反省自己，要清楚清净自己，不要放纵自己，不要放纵，这样慢慢的呀，你才能够啊，心里面的烦恼逐渐的会减少，逐渐的光明啊，你才成为一个有修行的人，或者说有道德的人呢，才可以呀。那另外从反方面说了哈，曾经有这样的感受，就是说，当我们在看某一我们看某些书哈，在对众生发出一种回向跟祝福的时候，身心会变得很宁静。那我这样会让我联想到那个佛菩萨他们对于众生的那种慈悲心啊。有人说那个十大愿望里头的那个回向的这个愿望哦，是在培养心量的，但事实上好像在修定方面也有帮助，对我们周遭的气氛也会有改善，你知道是不是这样？是的，是的。这个善法是快乐的，为善最乐。你心里面没有恶而有善呢，你修下戒定慧，它是相顺的。有恶就是有障碍。表面上啊，有恶心的作用是障碍别人，实在是障碍自己了。你长远的来看是障碍自己，而别人呢受到的伤害啊，小小的。自己受到伤害是最多的，所以从多方面的观察思维啊，要解除自己的这个障碍，这个内心的障碍是不对的。